上课时，老师让他念课文，他却说 The letters are dancing， 引得周围同学哈哈大笑。老师以为他在捣蛋，让他把跳舞的文字读出来。但他好像并不在意，反而在门外自娱自乐。这个小男孩叫伊桑，天生就患有阅读障碍，平常人看到的文字在他眼里却像是不安分的符号，在面前到处乱跑。他无法理解单词的含义，对数学更是一窍不通，就连最简单的三乘九也算成等于三，对此还信心满满。考试成绩出来后，伊桑不敢拿给父母看，便干脆把试卷丢给了狗狗，让他们销毁证据。回到家，妈妈问起，他也假装喝着牛奶没听到，就这样蒙混过关。他还有个哥哥，和他截然相反的是，哥哥是学校里有名的学霸，次次考试都拿第一。回到家后就迫不及待分享自己的成绩。他来到外面玩耍，一伙人在旁边打棒球，不小心球落在他的旁边，他帮忙丢过去，却认不清方向，把球丢到了墙外。为首的男孩十分生气，和他扭打起来，脸上也磕出了血。最后他只能气冲冲跑到天台上宣泄着自己的情绪。回到家后，男孩父母过来告状，指责他和自家儿子打架，还撕坏了男孩的衣服。爸爸听完怒不可遏，指责儿子整天只会惹麻烦，说在听到有人抱怨就要把他送去寄宿学校。然而伊桑却忍不住笑出声来，意识到爸爸是认真的，才收敛了笑容。洗澡的时候，伊桑仍不服气，对着花洒喊道 OK, 第二天上学的时候，伊桑突然想起自己的试卷没有给家长签字，怕给老师说，便翘了课来到外面游荡了一天。他看到工人爬上脚手架，在烈日下辛勤劳作，一位父亲给儿子买了根雪糕，黢黑的脸庞让他出了神。挖掘机正在摆动，一群人在旁默默围观，路边的小贩大口喝水，他也有样学样，结果淋了自己一脸。他第一次感受到了自由的滋味，广场上飞舞的鸽子何尝不是他的梦想。第二天他的逃学就被发现了，他连同家长一起被叫到了校长办公室。这时父母才知道，原来伊桑一直隐瞒着学校里的成绩，三年级都读了两回了，学习上还是没有什么进步。校长觉得他可能是智力有问题，建议他去特殊学校。然而爸爸觉得儿子只是态度上的问题，打算送他去寄宿学校。听到这个消息，伊桑立马表现出了抗拒，因为他不想离开家，独自一人跑到那么远的地方。伊桑哭成了泪人，不断祈求着妈妈，表示自己会好好学习的。但是事情已定，小伊桑只能接受了这个事实。在这个小男孩的眼里，单词不是单词，而是一群身上长着字母的小蜘蛛。原来就在前几天，他因为做不出作业把书包扔了出去，然后这群蜘蛛就从里面跑了出来，找上了他，怎样都无法摆脱掉。其实这一切只是他的幻想。小男孩伊桑因为患有读写障碍，所有的文字在他的眼中都变成了会跳舞的符号。对他来说，最简单的拼写都有困难， B 会写成 D， P 会写成 Q， 字母在他的笔下都成了镜像。然而在父母看来，伊桑的学习差就是他的学习态度不端正，于是将他送去了寄宿学校。但在这里，伊桑的情况非但没有好转，还变本加厉。因为他的糟糕表现，老师们都不待见他，他在压抑的环境下感到越来越孤独。直到这天，学校新来了一名老师，他的出现彻底改变了伊桑的命运。尼克是一名美术老师，他的到来给原本枯燥的课堂添上了一抹色彩，他的舞蹈逗得学生哈哈大笑，大家都对这名新老师抱有好感。伊桑却好像一点也提不起兴趣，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。接下来尼克发给学生们一张白纸，让他们自由发挥，大家都兴致勃勃地画起来。尼克这时却发现有个孩子面前的白纸没动过，以为是他不喜欢画画，可不管他怎么问，伊桑都沉默不语。他看出这个男孩有心事，决定找机会了解一下。这天尼克路过教室，发现伊桑正被老师跪罚，他还没说上几句，伊桑就显得很抗拒的样子，他眼里满是担忧。他找来了伊桑的同桌，问起伊桑的情况，同桌说伊桑有读写障碍，因此学习很差劲，也常常被老师处罚。尼克回到办公室，拿出伊桑的作业本，一本本翻阅，终于明白是怎么一回事。他心情很是复杂，不知道这孩子正遭受着多么大的误解。他找时间来到伊桑的家，跟他们说起伊桑的情况。其实伊桑的读写障碍是一种病，每十个孩子当中就会有一个，他的学习差也是因为这种病，而不是他们口中的态度问题。随后他又了解到，伊桑其实非常热爱画画，而且他在画画上有很高的天赋，可是父母一直以来都忽略了，只关心孩子的成绩，却不在乎孩子真正喜欢的是什么。伊桑的爸爸对老师的话还有所怀疑。这时尼克拿来一个包装盒，让他念出上面的文字。
父亲这才意识到平日里伊桑是怎样的感受，而自己的行为给他带来了多大的伤害。尼克告诉他们，每个孩子都有自己的天分，不能简单的用分数去衡量。然而面对父母的蛮横，孩子渐渐封闭了自己的内心。有多少天才就这样被扼杀在摇篮里？尼克决定帮助这个孩子，让他重新找回自己。你知道什么是读写障碍吗？据说每10个孩子里就有一个患有这种病。在他们的眼里，文字都是混乱的符号，很难阅读和理解。然而独特的思维也造就了他们的天赋。达芬奇、爱因斯坦、爱迪生，那些改变过这个世界的天才，都曾经患有读写障碍。小伊桑对他们的遭遇深有体会，因为他自己也有这种病。因为读写障碍，他连最基本的学习都很难做到。然而父母和老师都不理解他，还以为是他的学习态度有问题。渐渐的，伊桑也封闭了自己的内心。但是尼克老师发现了他身上的闪光点。伊桑在绘画方面很有天赋，对于色彩非常大胆，富有想象力。尼克认为他以后一定大有作为。他找到了校长，提出要为伊桑补课。他相信在他的教导下，伊桑一定能慢慢步上正轨。接下来的一段时间，尼克先从伊桑最感兴趣的绘画入手，通过色彩加深他对字母的印象。这种寓教于乐的教学方式让伊桑非常受用，他也学得很刻苦，最后竟然真的克服了许多困难，在学习上突飞猛进。这天，伊桑的爸爸路过学校，顺道拜访了老师。他告诉尼克，自己在网上查阅了有关读写障碍的资料。他并不是不关心伊桑，然而尼克告诉他，关心并不只是表面，有时候一个拥抱，一句鼓励的话语，更能让孩子感受到他的爱意。听到这番话，爸爸很羞愧。他走出门外，看到儿子的进步，更是流下了惭愧的泪水。之后学校举办了绘画大赛，获奖作品将成为学校的年鉴封面。这天，伊桑早早就打扮好自己，走出宿舍，来到了池塘边，在这里寻找自己的灵感。绘画比赛的现场，全校的师生都来了，可是比赛都开始了，还迟迟不见伊桑的身影。尼克十分焦急。就在这时，伊桑姗姗来迟，尼克赶紧拿出一张画纸交给了伊桑。伊桑找了一个角落，然后拿出了哥哥送给他的颜料。每个人都专心地在画板上描绘着自己的一番天地，伊桑更是如此。在他的眼中，那些色彩流动起来，绘成了一幅完美景象。伊桑画好后拿给尼克老师，接过来一看，他被这张画给震惊了。幽蓝的池塘里，一个孤独的小男孩坐在边上，正在感受着大自然的一切。这正是伊桑早上见到的景象，也是他所描绘的内心。一个9岁男孩竟然能画出这样的画，很难让人不动容。也就在这时，伊桑才看到了尼克老师的画，竟然画的是他自己，充满着希望的色彩。伊桑看着老师，哭得泣不成声。最后比赛结果出来了，伊桑的画毫无悬念当选第一。当校长念出了伊桑的名字，全场的人都在为他鼓掌。这一刻，伊桑终于感受到了被人重视的感觉，所有人都衷心地为他感到高兴。最后，伊桑奔向尼克，紧紧地抱住了他，因为他知道是眼前这位老师将自己从深渊里拉了一把，让他能够正视自己的缺陷。其实每个孩子都是独特的，他们各有各的天赋，而不能简单地用成绩来评判。只有让他们走上合适的道路，才能真正闪耀自己的光芒。